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金钟啊，今天带来 A6L C8 更换蒸发箱的续集，也是保姆级教程安排起来。一个插头啊，这个就是多的，不用管它，不要慌。管吧，出来了。这样就行了，就好了。哇！下一步，出风口的线，仪表的线啊，这个也是出风口的线，出风口的温度传感器。来，这边呢中控大屏的线，这边也是中控，这根是下面这个空调控制面板的这个线。侧面的话，这里还有一个喇叭线，这里也是喇叭线，然后那里还有一个喇叭线，一定要拉出来，这几根线很关键。然后这边的话就是气囊，加上我们这个 CDD 模块这一块的线，拿来。
偷个膜，这里很容易受伤的。这种设计。现卡，新疆烟，其他的就能做。仪表台装完了，只剩一颗多的螺丝，一颗都没有。这一期视频到这就结束了，感觉还不错的，留下点赞加关注。